正式，因为平常在街上的时候，如果有认识我的话，应该知道，就我真的穿的很随便，就穿个拖鞋，或是因为我身边的朋友都是老公老妈之类的，常常跟他们一起打球，所以有时候讲也是讲台语，有时候讲台语也讲不太标准，像我的中文也讲不太标准，但我是当了中文老师。那今天真的，我很高兴大家可以来一起参加，那还有非常感谢就是台积电。那因为如果当初万一没有得奖的话，其实我可能后2天也就不会写了，这是真的。想说可能要去做一些大家认为可能比较正经的事情。那当然还要感谢就郭老师，就如果那时候没有去东华创意所的话，就它其实是一个假设，我也不知道现在会变成什么样子。那还有感谢就是骆以军老师，其实骆以军老师跟我有非常奇怪的缘分，因为我每次不管是在大学或是在得一些文学奖的时候，我看到那个评审的时候，都发现后面的老师都有骆以军老师，骆以军老师都会投我的票，然后就觉得非常奇怪，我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子。包含了我在大学的时候，曾经写了一篇叫做《一粒柳丁》，我不知道老师还记不记得？锦树。对，黄金老师还有骆以军老师有投。那还有包含了后来的中国时报文学奖的时候写了一篇叫《胎生》的，那骆以军老师也有投，所以不知道为什么缘故就是挺有缘分，所以就要非常感谢。那还有感谢国珍姐，而且和国珍姐比较熟起来，其实应该是小安的关系。小安是国珍姐的儿子，所以我常常有机会的话就会跟小安一起打桌球，那也是一起聊天。那就是非常感谢大家。那我接下来会，刚刚那部影片其实是我在要离开菲律宾的时候拍摄了一部短片。那部短片就其实要送给小孩子，那参与的人其实是中年3年甲班，那我还有一个3年乙班，但3年乙班的同学啊，那个学生数实在太多，大概有40几个吧，所以就没有办法，所以我只有拍摄。还有在座还有很多文友，还有大学的同学，还有路上认识的人，真的是路上认识的，还有不要赘述了。对，还有老师们，还有非常感谢印科，还有依琳姐，还有非常感谢大家来这边就对了。接下来就是要来介绍一下这本书一些背景啊。那这就是这本书的模样。这个其实是我在小说当中，其实第一篇的时候，其实我就有写到，其实在他们在菲律宾而言的话，这种场面是常常出现的。只要下大雨或是有台风，就一定会淹水。淹水的时候，我们就常常要涉水而过。那有时候我们会淹到1楼是2层楼，那这应该是台风来的时候，所以它其实那个环境其实是比较难去想象。而且它常常会下雷阵雨，下雷阵雨的时候，可能整个交通就混乱，那有可能要待在车上，有可能要待半个小时到1个小时，所以那环境其实是比较难去想象。如果一直待在台湾的话，那这个小朋友你可以看到，他其实虽然他是在我不知道这可能是台风，但是你可以看到他其实后面东西是他在捡垃圾，所以那其实是第一篇小说里面的内容。其实如果你真的去关心一下菲律宾的贫民窟或者它的状况的时候，你可以发现它背景其实就是这个样子。那这个话就是简易的螃蟹船，那后面这是他们的交通工具，因为他们有非常非常多的岛屿。那各位如果大家之后有机会的话，可以去那边跳岛，所以他们的跳岛行程是非常好玩的，但是要小心安全，因为那边其实有蛮多歹徒的。那如果穿得太招摇，或者是大家一看说你是有钱人的话，你就会成为就是被攻击的对象。但是我就无所谓，因为我真的是出去都穿拖鞋，那衣服都穿得真的非常破烂。这是比较高级的螃蟹船。那如果要出去玩的时候，他们会用这些螃蟹船去捕鱼，或者是他们有时候跳岛行程的时候，就直接用这些螃蟹船。
然后这张照片也非常有趣。中间这个是吉普尼，那我觉得菲律宾人他们常常会产生一些非常有趣的想法。那这边我之所以会抓这张图的话，就是因为这边两边是船嘛，所以它中间它是载的那个吉普尼，他们要过河的时候，如果没有搭船的时候，他们可能就是用这样的方式。所以我是觉得他们非常的奇葩，就是在台湾可能不太会遇上这种状况。那这边是他们的一种交通工具，可以看到Sidecar。那它其实这边计程车司机他可能在这边，那他除了运用脚踏之外，他可能还没有可能架设一个摩托车，所以呢这都是短程的，所以你就进去的时候，但是有时候你必须要跟他喊价，那有时候他会，如果他知道你是外地人的话，他当然就会收比较贵，他其实都是有一定的定价，对。那他们无所事事的时候，就会像他一样，就在那边睡觉，然后就这样过了一整天。这是在马尼拉市中心拍的。这是我就任的学校，在那边待了1年，那个城市叫做魁首 ，Quezon， 那是上海中学。那在第一本里面小说里面其实也有写到，对啊，其实我就截取了一些在生活当中的一些，就直接把它写成小说。所以其实，在第一本小说在分离线游击战里面，其实我比较属于是生活的谱写。我比较那时候也是因为俊英老师说你可以参加这个比赛试试看，那我想说好，那我就剩2-3个月的时间，就来写写看，也当做是一种对菲律宾的生活一种交代。那边最多的就是香蕉跟芒果，我很喜欢吃那边的香蕉跟芒果。那边的香蕉跟芒果可能跟台湾不太一样。那边除了是品种关系，还有一个就是他们其实你可以看到他们卖的都是非常就是比较算是已经熟透的。在台湾你可以发现，它其实都是从青的时候，它会放一些那个催熟剂，所以它吃起来的口感是完全不一样。那再者还有就是香蕉跟芒果说它其实需要像热带一样，它需要强烈的日光。所以我觉得像他们吃这些水果，还有他们运用水果把它做的食材，其实也影响了他们一些生活背景。那随处都可以看到他们很喜欢养斗鸡，你就会看到有人就捧了一只斗鸡在路上走来走去。那只斗鸡其实就像他们自己的孩子一样，可能比自己孩子还要亲。对啊，所以就路上你可以看到这边其实就是大马路上可以看到。那有时候斗鸡它也不锁，它就在那边跑来跑去的。有时候我会朋友也去追一下那些斗鸡。但是真的很无聊的时候。这边就非常有趣是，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写凯米蒂嘛，在那边清除池塘的时候，其实他们对于中国人其实非常保护。中国自己本身，他们想要成为一个有可能是抵御外来的，我觉得这是非常自然的一种行为。他为了抵御外来，所以只好就加强他们自己之间的血缘关系，所以他们会有这一些清除池塘。那我知道在金门还是有这一些，在台湾可能就比较少见了，因为那个社会文化的关系。那这边的标题是古老的时光。当我们去参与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它这边是文复会的非国的分会，那后面站的是就是孙文嘛。所以其实，在那个场域的时候，我就觉得跟我们在所接触的环境真的是很不一样。他们的心中所向还是就大中国，可是那个大中国在台湾其实可能已经不见，或是已经逐渐演化掉成另外一种东西。就是我们新的意识跟那边的种族的意识，跟那边的国族的意识，产生了非常非常强烈的差距跟区隔。那这边之所以放这个的话，其实是就很像当初在日本侵略，不管是侵略中国或是侵略哪个地方的时候，都会有华人。那在那边的时候，其实也有产生一个叫做菲律宾的华侨抗日游击支队。它是48支队，它其实就是当地的华人跟当地的菲律宾人一起去对抗日本人的侵略，所以我就觉得非常有趣。其实这些即使是在菲律宾或者在其他的国家，它同样的事情都不断的在重复着。然后这就是平民国啊，走在这边的时候真的要非常非常的小心。
那有时候你可以走，可以试试看，但真的非常的危险。我知道我们有一些役男就曾经被抢啊，或者是他背的那个笔电的时候，就是被拖啦，或是干嘛，或者是你戴着项链的时候，别人就可能直接把它扯掉。还有半夜就不要出去，如果出去的话就搭计程车会比较安全。但我觉得走在这里非常的刺激，我也常常就是走在这种环境里面，对，但是他们都不会对我怎么样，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可能穿的实在太破烂。那这张照片，其实这边都是菲律宾小孩子。那这边是那时候我们去参加台湾的青少棒在菲律宾比赛，那你可以看到大家就发国旗。那其实这菲律宾小孩子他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反正有国旗他就挥舞就对了。所以我觉得小孩子本来就是这样，他们比较没有说我是什么样的人，或是我是这样的国族或怎样。这个在小说当中也有写到，因为他真的一个下午，他常常就会下暴雨。那下完暴雨之后，可能就马上就积水了。那积水最好的话就是小朋友可以玩嘛，除了可以，你知道那边真的很热，大约每天都33度到35度，有时候到37、38。所以下大雨的时候，就是小孩子最开心。那他们就可以随便拿一个木板，这个其实也不像，这有点像那个冲浪板，但是它不是，它其实就是一个木板，小孩在这边玩的。所以我觉得是他们小孩子就跟全世界小孩子一样，都非常天真嘛，只要是可以玩的地方就可以玩。那这时候这边。